欢迎来到崩溃大陆二。在这个神秘而又奇特的星球上，你将展开一段与人为善的冒险。比如，这个可以删，那个也可以删，但是善始不一定能够善终。所以，生活中不能只有打打杀杀，还需要一个像样的小家。你很快就会认识到形形色色的外星小伙伴们，何不打造一个坚固的港湾来停靠你们友谊的小船。毕竟在这个危机四伏的世界中，只有团结大家的力量，你才有可能渡过难关。